哪行哪写诗，作者苏彦德，录音苏彦德。2017年2月初6，咱人正月初9，早时8点40分出发。这2日的目的地是苗栗县甲新竹县。这2个行政区是客家的大本营，虽往以前捌来过，不过对这个所在无特别的斟酌。这摆是因为旧历年假期已经结束，较未塞车，休寒到最后的坎站得要开学啊，才来一撮深度的旅游。这2天拢总去10个所在，每一站拢用一首诗甲伊记录起来，请大家做伙来欣赏。第一站，泰安火车头，离别的月台，火车无过来，泰安失光彩，郁卒真悲哀。上帝好安排，新人起舞台，爱情真澎湃，祝恁好将来。第2站，圣兴火车头，徛伫山顶的圣婴，山线火车无过停，世人放煞真悲情，互咱感觉心真凝。火车无来渐平静，转型观光等功能，游客人也日日升，再造山城的繁荣。第3站，龙亭长桥，龙亭村内有长桥，庄内人口嘛真少，游客闻名来这翕，这是荣耀的地标。龙亭长桥有特色，随往地动来冲击。桥墩徛条伫苗栗，大家小我那保育。第4站，公益宿磅空真神奇，5彩灯光变把戏，山线火车旧地址，再造风华的印记。磅空内底水咧滴，散步的时爱细字。磅空地点真美势，出动光明一片天。第5站，明德水库真迷人，幽湖美景无底藏，坐船逍遥真轻松，情人欢喜来出航。相约水库坐渡轮，快乐船只要出船，培养感情趁即阵，心花长开来行春。第6站，合兴火车头，合兴车头有气氛，双人枕头真温顺，爱情道路要平顺，追求火车爱温存，渴望爱情来合兴。2人海誓各3明，青年男女才定情，将来婚姻一定成。第7站，内湾山城，内湾老家古早味，互阮怀念囡仔时，糖仔四秀甲麻糍，来遮保证真满意。内湾车头伫内山，有你陪伴袂孤单。来到内湾毋通赶，沿路景色慢慢看。内湾戏园有古味，即马已经无搬去，重新出发才徛起。风图大典伫天时，内湾吊桥真请影，传遍台湾有名声。有闲请你来遮行，保你清爽高勇行。第8站，好望角伫半天了，往南看去是通宵，风头险险徛袂牢，视线清楚地形妙。今生有缘徛伫遮，逍遥自在看风车，有我行过的份日，生命歌诗我来写。第9站，新埔车头，台湾海峡伫门口，上界外海火车头，东西南北行透透，
新妇千万毋通漏。黄昏美景报你知，观看日头沉落海。暂情报唤等你来，欣赏夕阳的光彩。第10站，秋无园，通宵新妇秋无园，起伫海边的田庄。秋无先生有担当，回报乡亲甲地方。园区恬静来散步，咱爱好好学树木。别人需要咱帮助，对待弱势爱照顾。